警方接到检举，瞄到这栋商业大楼的2楼 KTV 敢若有咧营业，员警随去临检，发现1楼大门拢锁着。主本阁想要提推爬去2楼，但是过真久，业者才都在开门，阁正讲配合防疫，并无营业。睡着了？怎么会睡着了？楼上明就有音乐。对啊，因为我在包厢里喝酒啊。包厢的隔间就跟那卖强共款，员警来回敲吹，发现一个暗门。应该是空间吧，至少就1、2楼这也是空间啊。那我看一下。那这个是别的另外一家公司的那个。看一下啦，看一下。那现在，不然我们也是合理怀疑你藏有这个非法的外籍移工啊。看到片面过警方，业者只好拍开暗门的通道，员警伫包厢内面找到3个查甫跟2个查某的。都下来，都下来。下来啦！这样躲躲藏藏干嘛？这3个查甫人是越南籍的老炮移工，其中1个查甫人有咧家扫，警方唔敢大意，先通知卫生单位做快筛，并且给因安搭伫户外的车皮，派员警伫现场介护。虽没有发烧的情形，但是有咳嗽的现象。那本分局为求慎重，能请医院先行来快筛。警方表示，会等甲快筛结果出来了后，再看情形安排后续的作业。若是业者感受违规营业，卖报请县政府认定裁处。《密日新闻》标题报道。